一楼有人骂我，我很生气。我站在十楼，有人骂我，我听不清，还以为他在和我打招呼。我站在100楼，有人骂我，我放眼望去只有风景。人之所以痛苦，是因为高度不够，格局太小，纠结鸡毛蒜皮。放大你的格局，你的人生将不。活到这个年纪，已经没有兴趣给别人留下好印象了。你所见即是我，你觉得好，我就好；你觉得不好，那就请不要靠近。等我熬过这一个狼狈，一个人尝不到的滋味。我这一次终究还是来得太迟。所有人都怕，不是他以为自己很了不起，其实别人只是怕臭而已。张公夫啊，马虎表演张公夫。我也渴望有人哄，有人宠，把我静静的揽入怀抱之中，陪我聊聊。抑郁症应该是这个世界上最温柔的病了。得这个病的人呢，不会伤害别人，只会伤害自己。抑郁症的人之所以这么温柔，因为他们在经历许多难过之后，决定不让身边的人经历如。无人陪我度清晨，无人同我度余生，无人是我眼中泪，无人懂我的疲惫。快！所有人都怕他，不是他以为自己很了不起，其实别人只是怕臭而已。一人风度翩翩，处处留下月光，山中又有凉，晚风吹愁入海浪。来呀来呀，苦酒满杯，谁都不要过来挡，黄莺高歌爽快唱。从今以后，不要说我狠，因为我曾经比谁都善良。可你们都把我当傻子，你们都给我记住，以后人心换人心，如果换不了，那就换人。快！我已经没有兴趣给别人留下好的印象了。你所见即是我，你觉得我好就好，你觉得我差就不要联系。十岁22，虚岁23，谎24，不好25的人了。我还打光棍呢，我夜夜睡不踏实，干活迷迷瞪瞪的，我觉得我都快老了，这个怂世道只把我给剩下了。
我不期待24号的平安夜，因为没人陪我。我也不期待25号的圣诞节，因为没有惊喜。我更不期待31号的跨年夜，因为又老一岁。我也渴望有人哄，有人宠，把我紧紧地揽入怀抱之中，陪我聊聊天，吹吹风，去看天边那道最美的彩虹。当时空破碎，沙场成灰。沉默着走了有多遥远，抬起头，忽然间才发现，一直倒退，倒退到原点。倔强坚持对抗时间，渐渐地忘记忘记的时间，我想要凭着记忆的路线，到最深处走远那只是瞬间。有些人走着走着就散了，有些事看着看着就淡了，有多少无人能懂得不快乐，却有多少无能为力的不舍。有些人想着想着就忘了，有些爱放手去爱，情话说得太慷慨，谁知道海誓山盟石沉大海，走过悲伤，跨过荒凉的那份爱，走不进你心里的天台。如果今生不能相爱，把自己还给自己，把别人还给别人，不见不念。你知道吗，真的爱一个人呢，就要放手。相见不如不见，友情还似无情，我只要知道他平安就好。我会试着放下，不是管他过去有多美，谈什么情，说什么爱啊，放眼望去全部都不合。520的意思就是5分钟的感情，两个人的故事最后都是等于零，所以520是假的，只有502才是真的，一滴永固。3秒懒得再去认识一个异性了，再问名字，问年龄，再聊天，再了解对方，再磨合，可想到就烦。我再也没有离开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